当我们的心受到世俗干扰，就会产生许多烦恼。千佛山般若寺首座和尚尼如念法师，在科公馆南馆举办风之书讲座，因在佛法上的造诣深厚，对于佛法与人生之间的关系，有着更透彻的体悟与见解。而如念法师也借由演讲的方式，向大众说明心该如何平静。听到什么，看到什么，就是听到有人去漏夜在抢卫生纸，是不是？你就会去问为什么要去抢，然后告诉你说要占很多，然后这个是你天天要用，如果抢不到的话，就以后家里这么多人要用，每天要用会没有，所以你一定是先听到什么，看到什么，怎么样？起诸向左，是不是？因为你听到的进了你的心，就开始吹那个风了，那个风就开始吹动了。那个风开始吹动，你就停留在说，卫生纸如果占很多，那我一个月要花多少钱？那我如果买不到卫生纸，我家里会怎么样？这个就是所谓的向左。如念法师说道，身为人肯定会被俗事影响内心，七情六欲的干扰之下，该如何摒除杂念，不自寻烦恼，才是学佛真正的目的。众生可以藉由佛法修正身口意三业，内心平静后，自然不会受到俗事的纷扰而乱自心。十方新闻杨玉带简玉林高雄采访报道。